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工地上来拆16台空调啊。现在工地已经被他们拆的差不多了，所以要赶紧把空调拆掉，要不然空调可能会被他们损坏哦。我们现在来动手啊。现在拆空调遇到一点小问题啊，因为这个格力用的制冷剂是 R32的，它属于易燃易冒的。但是现在没有电源，要想办法赶紧把电源通一下。现在3匹的已经拆好了，但是这个5匹的和另外一个角落的5匹的这2个制冷剂需要放掉了，因为它这个5匹的它是380的电，所以这个没有380的电就只能放掉了。现在空调还没拆完，走出来吃个饭。大蒜，现在我们吃完饭了，回来继续干活，还剩下2个5匹的大柜机，实在牵不到电，没办法了，就只能这样干了。大家在拆这个柜机的时候，如果你有电源的情况下，天气比较冷，如果你想把它打到制冷状态，你可以用手抓住这个感温探头，一直抓着，抓个3到5分钟以后，就是它感受到你的温度比较高的话，然后你打制冷模式，外机就可以运行，就可以把制冷机收起来了。这是一个技巧啊，大家可以学习一下。这是它的感温探头。现在5台大柜机已经全部拆卸下来，马上要搬运一下。因为现在他们在装潢，所以只拆不装。等一下送到他们安排的地方，把它放起来就好了。现在用小推车开始运输。现在空调全部摆放完整了啊，5台柜机全部在这里。下班。现在空调已经全部结束，回家了。今天5台柜机，人也比较疲惫，回去还有个顾客要修太阳能。因为现在天气不冷也不热，所以移机和拆机的比较多，维修的比较少。以后要有维修的再教大家小技巧吧。我们下一期见啊，拜拜。